来，先检查看，来，靠这个前面靠前面，低头，先低头，顺着低头，你看啊，来往后看看，这个是第7啊，这个还是这个？好，我就告诉你怎么上面那个不是？别动，别动，别动。是最高点摸，它点的是最高点是吧？最高点，是最高点。是不是这个是偏了？偏。有很多人来说，他这个是，就是一个偏的。那这个问题怎么解决？怎么看呢？那哪是第7，哪是第1，是吧？都高。那样的话，你就是摸完以后，转动那个就是第7。转动完以后，来转一下。转动的是第7，那就来转动一下。不转动的就是胸一。那你看他这个，你看这个哈，他这个手这摸下来以后的，他不是往这偏吗？这样的时候，这个手法呢，就它的直接是定位，它的定位把这个就一般都是6、7胸1，我都能胸2的位置我都能就矫正这个手法。可是呢，一般那些6、7胸1，它是3减6、7，因为什么呢？这个是6，它7和胸1，它是不是一个？它叫枢纽，颈椎和胸椎它有一个结合部，而且6、7来讲呢，针刀里边也是很重要的，它是一个基底，一个就是大树来讲它是根部，那就是它根扎在哪里？扎在这个土壤里边，所以就治颈椎的是必须得讲的就是胸椎，很重要的这个。然后呢，就是它这上面的是之前的，就这个是很关键的6、7，而且6、7这个很难做，而且很多有问题。然后来，你看哈，这整个浪，你看，整个浪就是它的这个是看完以后，整体看完以后，假如说这个是偏的，偏的，你看哈，这个手，这个拇指这是操作手，这是定点的手，你看这边的哈，摸完以后，他这个手不要放这儿，而是稍往下这个位置，放完以后，你看。这个胳膊直接这么做的时候，这么做的也可以，这就是有一定危险系数。所以呢，做这个的安全，咱们做的时候安全手法，你看，这个手放在胳膊手里边，然后这个手你别动，这个手放在他的颚颞部额头及颞部侧，不是这儿这个位置。然后呢，来调当中，这个手是感知手，这个是操作手，你看。定点和感知，它的力量传没传到这儿，这是关键，不是哪个动作，那这整个角度，有的就是书面上有这个角度，这个有的时候就是角度很不好说的那样的话，你定点以后呢，传当中，你看，这当中力量已经传到这儿了，感觉到了吧？力量感觉到了，如果是这样是肯定失败的为什么？这样的是失败的，力量没传到这儿它的力量没传到，力量都拧到这儿了到这儿的时候已经是传到这儿，这没有劲，因为锁死了你放松，你别配合，就是你的就是放松就行知道吗？好像。所以这个呢，你如果是直接做的话，它劲儿都拧到这儿了，根本没传到这儿。所以就在这整体来讲呢，这力量的传导，力量传导是很关键的。有很多人失败，有的是不知道为什么失败，这叫定点，知道吗？如果你这个力量没传到的话，就咔嚓一下就是传统的手法，你也不知道哪个响，就是像炮打完后，你也不知道这打谁了。像这个咱们做的，一般来讲的话，就是比较算是准确的。老师，那个感知手怎么感知它到这儿？是因为它动了是吗？就是你要拧的时候，这节动了。那是秘方，不告诉你。我觉得刚才是从我自己操作来看，还自己悟。我觉得有2点。只能说到这一点，不能再说多了。我觉得有2点。那已经做到这儿了，你看我两边都做，那他问为什么两边都做呢？那一边已经做了，是不是他也有是不是这边偏了？那我就把它这个也是一样的，这个我的2种手法刚才那个就是你看胳膊肘放完以后这个手法用腕的，这个手你看拧完以后这个定点以后往下，这是关键，有的时候放这儿就错了，为什么？它力量是斜着的，剪力是最大的。你是这个这么用劲，可是这个呢这么用劲，那就错了。所以说这个呢就脊突旁开往下这个位置，然后呢
坐这个位置以后，他这个刚才是也可以这么做，那我可以再表演一个，那就旋踢他的先这个是先自己拧到这儿，然后呢定住，他是过不来，定住以后别让他过来，然后转过来的话呢，让他轻轻的转到头，已经转不了了。这样的时候，胳膊肘放他，这个时候抱住以后，你挺胸，直起腰，这样的时候他不一会儿就要提了，他自己一跟着来的就是力量损耗了，这已经他提不上来了。这样的时候，这里边要点是什么呢？一个是定点的部位，还有一个就是力量传导，还有呢，先拧到这儿以后呢，固定住，然后再转到头，已经转不过来了，是吧？已经是就是那个一碰就炸了，一碰就炸那感觉。所以这时候就是它不是旋的是很危险，提不危险。所以说动在地面以后呢，就一提，有很多人就直接做完然后咔提，那就不是很准确了。我不你做，我实在在。来，然后第三个就胸椎，刚才那个抱头就是那个手法，而且有很多呢，就为什么他是很舒服的，给他做完以后，他有的是他有的刚刚得的呢，他马上回来一点了，可是他这边筋特别紧，那样的时候还得松，他不是一次能搞定的。有的是他有的就是刚开始就那个一寸劲儿，他过去的那个偏呢，一转就回来了。我现在回来的啦。然后呢，这个手法呢，你看他如果有很多人失败点了，就做以后，一下子把这个前面那个胸小胸大就都撑开了，对吧？这个都撑开了。那这个以后这必须得贴住它以后贴紧来以后，它不能用劲儿，贴紧它以后这样式的。然后呢，就用的是锁骨和肩胛骨它的杠杆呢，把它。这是支点杠杆起来的，抱着以后，先是低头，有的人是这么压，那不行的，颈椎都损伤的。这样以后呢，挺胸，抬头，肚子别用劲儿，再放松。为什么？第一次他很紧张的，第二次的、3次的身体就是看松的手，放松，停，对，好吧。